那这边我的。背包啊，背包来，我做老啊，吃蛋糕我看下会用啊，老啊对啊，蛋糕好啊。对嘛，以前那沙发，那沙发，我不搞，今天真正无啊，今天是买一箱的。这真正好食啊，真正好食，袂浪费爽。叫这拢上好，互恁食。啊，伊啊，你要食萝卜糕无？一包，我只要买一包，送一包啊。百五落。这面不灵珠啊？有。啊，伊面不灵珠啊？这剩两包尔，你也袂晓计量？无啊，袂晓算。啊，所以你看啊，讲是啥物差无？这种现在当，这拢啊老的，啊无这当时的你好，几啊块尔，几啊块尔。阿弟，来啊，看要食啥物啊？可以个啦，可以是无？哎，美女，你可以要多少五百好不好？一千哦，来，多给一千啊，我来分几块好不好？贵好食哦，这真正做好食。阿叔边啊边啊，刚刚啊，刚刚啊边啊，煮起来，阿边大刀料，大刀料，阿大刀来煮油。你啊，你之前你哪底看看底有啥？阿姐你讲做过去。你是包菜，你包用啥物啊？蒜泥来，蒜泥来，来大哥你油麦咯，你要几包？最好食。两包啊，来，第二来四包啊。啊，姨啊，你看要食啥？我讲诶，方便方便啊，方便方便。来，一罐两罐，来两罐，两罐来。来，谢谢。来，姐，你蒜泥要偌济？来，这蒜泥好食啊，这红菜啊，这包好煮个啊。这两袋哦，你哦，三袋哦，你哦。来，看前个袋啊。四袋哦，四袋无够，四袋嘛歹听咧。五袋哦，你哦。两个啊。咱俩要想法啥讲咧？后壁拢新的要恁咧。你讲咩啥？都以前平啊，好啊。好啊，阿叔你开始摸，阿叔你开始摸呀，阿叔你来徛头前好啊。走，你摸，我咩啥你我啥了？来，阿叔咩食这？这都以前平，这三百了。这好食，这用错，这规条拢无饲哦。哦，这拢无饲的。来，这三袋卖你五百、四百、三百，这袋搁送你啊。来，边一袋？三百了。老以前嘛，老咩啊，三百块，这用错，这袋拢好食，这无饲，你啊煮麦哦，囡仔食，老人食，营养都好。有啊吼，来谢谢，谢谢。你要骑毛带来哦，要骑迄个腿牌鸡腿来哦。现在放在啥物种的？不要的，现在放开啊。阿叔，阿叔，你摸的啊？咱这包要吃三包就好啊，这退兵吃一下尔，这袂过来分去啊，这退兵吃一下就好啊。两包你三包你买无啊？七包搁送你啊，三包好啊。不白手熟全寿司、叉饭、叉面全部都买哈。三包搁要来无？你可以啊。多谢谢啊，多。三包搁要吃无？有啊，来睇下我。啊，你有你听啊。开始收起，啊无你开始去披萨了，披萨了。你这包系啥品牌？来要食啥？我讲啊，我偏来好好啊。来到来要食这咩啊？啥物？龟背的啊？现在无会见啊？现在我抓套票尔。来到来要食龙尾青鱼，三百五百买哪两包？来要食哦，两百块，两袋给你啊，三袋给你啊，这袋搁送你啊，四袋啊，只龙尾啊。来，三袋啦，无四袋搁送你啊，五袋啊，下顶先啦。啊，其实讲是要分袋啊，两百块要吃，然后迄个鸡皮拢较好个而已啊。即个要吃咸味哦，两百块咯。哇，即好食啊，即加一寡柠檬胡椒，即足香个呢，即无饲个。两百块，哎，美女，来你好啊，来，即两百块要来无？我可以俾，你好啊，我处理了啊，啊，自己拍卖起啊，不要真正系好啊。保利龙阿奇，啊，不要保利龙讲者好啊，保利龙出济啊。来，算你要吃开五百了啊。一袋五百，两袋五百，三袋、四袋、五袋，我哩五百了。来，算你够咩来无？无就输啊！来一袋啦，来少喏，再加少喏。一袋、两袋哦，来三袋、四袋哦，来五袋哦，再等下吹，等下煎咯。五百，五百有啊！啊，三块钱。来一包一包来，等下我等下，你又三块一包一包啦。来，再来吃毛豆的
鱼也无免啦，退冰食食好啊。等下你啊，直接画鱼啊，臭皮猛食啊，食食无食，搁直接退钱好啊，一百六。来一百块俩，一百块俩，一百六啊。一百块俩，这上好食，上好食，真正。你免搁考虑啊，上好食了啊，你听安尼讲啊，一百块够要食毛肚的无？有加钱啊？一百俩，你真正上好食。要吃啥？人家讲咩啥？我今日是炸一只新的啦，要甲你介绍。啊，这个我阿爸卖卖真正哩。到人要吃鲍鱼，直接买买好无？想要吃卖五百、卖四百、三百嘛买啦，全部拢我哩一个人给装包两百块哩。哎，包钱啊！我哩也无啊，两百了。你去用买甲剩了尔，反正小卖就卖一堆啊。啊，你去鸡腿哦，我想要卖鸡腿叫红去无？我买上鸡腿讲先卖啦。我是卖鸡腿，一步一步啦。啊，今仔仙女票才走，仙女票租好食啊。最新产品在卖够富的啊。鸡腿排骨嘛卖无，拢好食啦。我来咖啡。啊，美女，今仔买啥物？算了，算了。鲍鱼，乌骨鸡起啦，三只尔，四只。这啊，鲍鱼乌骨鸡啊，汤头够六点钟啊。这通南美通南鹅肉不是我咧臭蛋啊，规年当无停啊。一只卖，我咧开一千块八百，先给钱先赢，350，三百五。这只鸡汤你鹅肉搞你搭钱，正饭多你用啊。来三号哥要食无？规只饭多鸡啊。来谢谢来。来三号哥要食乌骨鸡哦，这种饭多你用无好食啊。我你伫我这搭人买鸡啊，这只拢免钱啊。我这搭坚持拢未上大只，拢有啊吼。来四个，来。阿哥，我来讲迄两只鸡哦。这是用迄个。是啊，你只鸡多少只？多少只？一两只多呀。啊，你个绿色鹅肉，好，绿色鹅肉。哎，钓比较少的，是。哦，今仔这个鲜鱼分你也袂错。哎，对啊，我今仔啥物甲我讲哦？来，我先来卖一只鸡啊，手头啥也我一个。我今仔我等我来甲卖掉啊。凊彩来，我等我来甲卖掉。等下为了鱼翅鸡阿爸先来处理掉，你有做好做。到人要食这个牛二两，完美的鸡腿哦，对啊。大家嘛收了了，唔免我提起介绍就收了了，对啊。因为鸡腿当用这呢，三百五百拢免啦，两百就好啊，一百块。四支鸡腿哦，你五支鸡腿，六支鸡腿，啊，七支哦你啊，我你先给钱啊，这三支搁送你啊。十支鸡腿哦，拢无出嘞，两百块嘞。四支、五支、六支、七支啊，八支、九支啊，十支哦你啊，两百块嘞。这支鸡腿十个人吃，十个咩？十个好多钱呢？三。四个啊，六千啊，鸡啊，九十，两百块尔。这边阿大，你讲要食鸡腿咯？阿是你要买一百块食看卖？有吧？有吧？可以啊。你有吧？你又跟我讲，我还卖，阿大毛卖过六千呢啊。是咱挂红色的台子，阿大你这有收着？来，有吧？要食一千多啊，一千块，对啊，一千块多啊，这重用一啊。是这，牛柳哟，红烧的啦，哦，红烧牛腩喽。你这是包米饭吃免加就好食啦，你话吼，免加就好食啦，咱袂好食，四百俩，大你看袂无，买两百块，这真正好食，我袂来好食，你甲问我嘛，袂来赚啦，袂来赚。最好食啦，你甲问我好啊，卖问我啦，问我也袂准啦，你问我我一定甲你讲好食啦。两百啊，最好食两百，做咩也无啊？同人食同人，我这都无来赚，这自然变来当袂落来啊。最好食两百，做咩也无啊？你咩食牛肉哦？烧好吃啊！这边咯，来吃啊！我这看要吃啥，我讲啊。啊，你讲的啥物？讲我要吃这，这帝王蟹会放这退冰吃吃了好啊。来，想要吃卖五花卖四花好不好？来，这我不想要吃，来这先收着，无人我不爱吃。我想要买我的铁路排骨，啊，这要吃啥？我讲啊，牛三宝，这
排骨啊，这皮肉排骨这当个真正的就好啦。我的排骨嫩个香啊，真的啦。三百几啊，我买200就好啦。我三地、四地、五地给你啦，这两地我送给你吃啊。排骨200块就好，来200块，我要吃皮肉排骨200就好。有啊，啊？调味好啊，这真正的料，真正的料啊，这简单啊。一地、两地、三地，给你四地，给你来五地、六地、来七地、200块啦。这皮肉排骨啊，这种调味调好啊，拢快死过啊。对个，好啦。龟血拢过来，龟血拢来，来再来500了，好啊，500了，来500了，哎，七块四一，因为啥物？希望这个希望哦，希望哦，还是愿望，希望啊愿望，那希望我下趟卖互你啊，你愿望我互你哦。那几多块钱？来三块，来四块，来五块。啊，我你够有这个希望无？无啊，啥样条件？我做啥样条件？我姐这个，哦，啊，这皮肤真好。啊，这刷脸嘛，这五块哦，那多少块钱？金龙三十，来，公司都是新收的，都无可以。来，这收走了。哎，大哥，你的物件还了不要呢？你买遐物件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啊，看要搁食啥？你是这无走？你到底哦？到底你要领奖啊，是要现捞啊？领奖啊，怎啊这四五倍大？啊，这现捞这样细只，你要食是要食？这是现捞啊，领奖啊这样。